前段时间，以色列南部地区遭到了数百枚火箭弹和迫击炮的袭击，造成了巨大的损失。据了解，这次以色列遭到的袭击是来自加沙地区的哈马斯组织。哈马斯组织在夜半时分对以色列发动了大规模的偷袭，造成了以色列境内一片火海。但以方对于这次的袭击却抱有质疑，并不相信是哈马斯组织所为。我们知道，从5月份巴以双方在加沙地区爆发大规模的武装冲突以来，哈马斯组织也向以色列发射过大量的军事导弹，但对于哈马斯组织陈旧落后的装备而言，以色列的铁穹系统是完全可以应付的，并且即使哈马斯组织大规模攻击，以色列境内也并没有什么很大的损失。因此，以方怀疑此次哈马斯组织的行动极有可能是伊朗在背后进行策划的。据以色列军方调查，在哈马斯组织打击以色列之前，频频有无人机前往以色列边界骚扰，而且以色列军方还击落了一架来自叙利亚的无人机。以色列方面认为，这次无人机极有可能是侦察以色列在防空系统方面的工作，以便哈马斯组织动手。而这些奇招，以色列都认为是伊朗方面在背后搞的动作。但伊朗与以色列矛盾已久，尽管伊朗方面并不会承认，但以色列仍然坚定地认为是其所为。